各位观众，又到了周三奇遇记的时间。现在我们拍片的时间大概在中午，我怎么会在酒吧呢？帅哥，给我一杯八二年拉菲。哎，你是被我那个刚刚那个戏剧给带进去的，是吗？我那演太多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刚刚内心戏很多。我不知道要讲什么。我不知道要讲什么，都不知道讲什么，因为怎么会有一个莫名其妙坐在这边演独角戏，神经病嘛，对不对？记得，你就边动作边跟我们观众朋友介绍一下好了。其实呢 ，Peter 他本身身兼多职，而且他的身份很厉害，他是幻艺术团长。你也知道，我们身为表演者，也要懂得欣赏好的表演，你知道吗？他自己本身 Peter，你的幻艺术啊，这个团主要都在做哪些表演？表演的话有做魔术、特技、舞蹈、杂耍，这方面的就是都是动态类的表演。像调酒这个，一般也会有人在活动上做，也有，那算花式抛瓶。那你会在那种活动上做花式抛瓶吗？不会，我不会花式调酒。哦，你不会花式，那不是我的专业。你的专业就是，我只会简单的调酒这样。哎，这杯有符合我的心情吗？忧郁吗？忧郁？你怎么知道我今天忧郁了？这算是调酒？哎，蛮好喝的呢。还行吗？它甜甜的。对，这很适合把妹。我想这一杯在平常，这算美酒。美酒。所以说你平常，你平常除了做表演以外，你大部分时间都会在这边吗？大部分时间吗？通常是工作忙完回来，然后回来看一下店里的状况，然后看有没有客人，就是会特别要联络我啊，然后可能就会过来跟大家打个招呼。表演还是你主要的主业？对，那才是主业。哦，所以这边是投资的副业。对。哦，跟朋友一起做这样。这真的听的是很惭愧，我们怎么还在这边？你现在几岁？26。对，靠，真的是很惭愧。果不然，今天要来这边喝一杯。哦，你看起来也很年轻。我看起来也很年轻吗？因为今天穿的比较白，比较年轻一点。没有啦，都卡喉兰。你怎么会想要去成立这个幻艺术这个团？其实就是因为想要走关于活动这一块。那刚开始其实要做活动这一块，蛮困难的，因为也没有任何人有。就是给我一个方向啊，或者是有人带我这样子。嗯，啊，一开始是做街头艺人啊。哦，街头，可是街头艺人不是要去考证照？我记得我认识你的时候，好像你有曾经上过一些报道，然后好像你在考这个证照过程当中，好像遇到一些瓶颈哦。对，我考了台北街头艺人证，考了5年。考5年？为什么？都考不到。为什么考不到？为什么？考不到，这个原因有点复杂哎，是技术不好吗？就是，我想这有时候很复杂，就是对镜头讲一下。应该是技术不是很，没有啦，没有啦，因为他们的制度，我觉得他们的制度关系。哦，所以那你这样经过5年，你是在第6年考到的吗？没有，现在都没有考到过。到现在都没有考到过，没有，啊，考5年，但是后来就是因为取消证照了，后来我也没有去考了啦。哎，取消证照是现在不用证照吗？现在不用证照了。所以现在在街头表演是不用证照的？不用不用不用。可是那是新北、台北最早开始在台湾推展这个艺术是台南。台南其实对于做表演艺术这一块，其实做的真的蛮好的。后来有去台南做那个街头艺人的讲师，就是他们就是变成是用登记制的。那登记制的话，他们就是有2天的课程。那2天课程就是。就是找一些表演者，然后就是去他们的类似活动中心，对，然后去讲解，然后只要听完这2天的课程之后，你就可以去登记做街头艺人。可是你说街头艺人到底好不好赚？好不好赚，这个还是要看每一个人的表演项目内容，然后还有不同区块，其实观众喜好的东西也不太一样。可是会因为你表演的好，就是说你的打赏费多，还是说比如说像你一般在做尾牙场，你有没有曾经做表演的时候，你有哪一些互动是让这一些人会自己想要给你红包打赏的？
现在是做、是你是说做活动吗？商业活动的红包吗？对，就是说你不管是在做街头艺人，或者是在商演，是你有没有一个小配包？但完全是不一样的东西耶。其实街头表演跟商业演出是完全分开，是完全不一样的。虽然都是表演，但这是很多人会以为哦，表演好像是这样，在街头是这样啊，在商业也是这样子。但其实它是街头表演是一个一块技术技巧，那商业演出又是另外一块了。商业演出就是一个表演过程当中的一个秀啦。对，那。街头的话，它其实分成两部分，一部分是聚集人潮，那第二个部分是表演的内容，因为街头我觉得，跟商业演出最不一样的地方是，你要让在路过的人，然后被你吸引，然后停下脚步，那这是最困难的地方，所以我们才会有前面一个聚集人潮，其实是一个，也是一个表演，那可是这个聚集人潮要怎么样让路过的人感受到，哎，这个人很神秘。或是很有产生观众的好奇心哦，对，那他们才会停下来。因为其实说实在，街头艺人他也是有一些困难，很多街头艺人就是靠在街头这样做打赏啊。对，所以才说有还是有好有坏。像街头艺人的收入高低其实落差还蛮大的。就是看你本身有没有懂得该怎么经营。对，很多人都会以为街头表演就是，会分成，成运气很好，所以每一次的打赏，可能就是看运气，今天运气好就赚比较多。其实不是，这是一般人，对于因为可能完全不了解嘛，那其实每个人都有一个平均值的收入，就可能我一场，每一场可能是300块，或是500块。假设就是那个人那个表演者，他平均一场可能300、500，他就落差在这个层之间区间，不会特别高，也不会特别低。他可能表演10场，平均下来就是3000块或5000块，就落在这个之间。那更厉害的可能800块，那再厉害的1000块、2000块、3000块都有。所以其实怎样这样整一天这样算下来，可能有的人可能只赚算4000块好了。那有的人可能赚了20000块，就是都有可能。所以这个弹性空间也是很大。对，那街头艺人跟商演，你觉得哪个你会比较喜欢？不同感觉。我觉得我不管做街头表演还是做商业演出，重点是要享受那个过程。真的，就像我们做任何行业，我们就是很喜欢，像我爱唱歌啦，然后拍戏啊，或者是什么，就是。我们对于自己的行业是要有热忱的。那你现在还会在外面街头演出吗？很少，一年可能就不超过5次吧，3、5次。可能是久久想出去解放一下，想让大家多看你一下的时候才出去。因为有时候街头也是一种成就感。在表演的时候，这是我觉得在商业演出上得不到的。因为商业演出所有观众都是坐好，然后。等你表演，或者他们在下面吃饭，然后看你表演，跟你互动。好，那他不会走。可是，在街头的话，观众如果从头到尾把你的表演从头到尾看完，最后给你一个打赏，或是给你一个鼓励，那时候是给自己一个，我做这份工作或是这个表演是很吸引他，甚至让他在可能在他自己的生活中感受到一些动力。我们这个团队专门都在做活动，我们就跟大家推荐一些好的表演。像 Peter 呢，他的这项表演基本上在尾牙活动询问度非常高。看你这边耍真的是非常的帅气，其实你这样看起来瘦瘦的，你很矜持。有保持身材。讲到这个我就生气，我们为了拍这个镜头，从头到尾被讲说我们太臃肿，你知道吗？讲成这样子，不过我刚刚去拿你那个立方体啊，我在帮你接的时候，它拿起来很轻，
可是要这样耍其实很难呢。对，它没有很重，它就大概五公斤而已。五公斤，嗯，转起来当然就是重量会往外拉，所以就要靠一些肌肉的维持或是耐力去撑住。它算是全身性的，我觉得你全身性协调性非常好。就要真的花很多时间去练，刚开始都会蛮多伤，身体上都会蛮多伤，或者是撞到头啊，都一定会的。哦，那你这样立方体光这样练多久？练多久？从玩到现在七年左右了。七年？差不多七年了。玩一个立方体要七年？可是就是持续，就是包含表演啦。那看起来真的是太帅气，你知道吗？难怪。你可以练一下。我练一下。哦，我还是好好唱我的歌好了。马上瘦。马上瘦是不是？对啊，那个身材可能突然就变好了。哦，那这样全世界可能每天都会跟我讲，哎。子琪，立方体，拉下来吗？哦，拉起来。哦，你看他想要一点浮力。可以看一下吗？这样吗？哦，这个我们镜头是平视哦，这如果从上面看的话，这个是每个男人最爱；如果是一个是女生，可惜我是男的。啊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们很多，我想我们因为，对，我们会为了这一集，我们可能增加了好几百个女粉哦。真的吗？就是为了看你，为了看子琪哥啦。哦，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我已经录到现在，基本上可能没什么女粉，跟男粉还比较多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很爱看后来，你知道吗？好啦，我跟你讲，不愧哦，所有任何找活动里面哦，询问度都非常高的一项表演。嗯，因为实在是太特别，尤其是我之前跟你做活动的时候，我发现只要你表演一出来，大家手机相机全部拿出来拍。啊，画面感好，画面感好，而且还可以瘦身。很开心今天能够来找 Peter 一起来录这一集，好好的介绍你的表演。对啊，也希望呢，谢谢大家哈、哦，如果你未来想找表演的话，记得找我们这个帅气的幻艺术团长 Peter Wu。嗯 ，FB 搜寻得到。对 ，FB 搜寻得到，报章找子琪哥也可以。哎，找子琪哥就绝对有我的出现。哦，嗯，不愧是唱歌很厉害，年轻有听到的时候让我蛮惊艳的。哎，年轻有为，你看又。当团长又上报章杂志，自己又开店、嗯，又很懂这种商业规矩，还推到我们身上说：“哎、欸，找我们，你看，哈、哦，不愧来找你拍。有”有的学习，好好好，就是喜欢我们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啊，订阅、按赞、按赞、分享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OK， 没问题。对，《奇遇记》让你人生充满不期而遇。拜拜，拜拜。你干嘛随便挑一张你喜欢的任何一张牌？哎，要仔细挑，仔细挑，就像挑老婆一样。确定吗？要不要换？哦，不换，因为我觉得他可能就是、哦。那代表子琪哥没有很花心。OK， 就这张。摊开来，应该会有一张牌翻过来。哦，有一张牌翻过来。对，只是我刚不小心拿错了。我拿到的是梅花四。这时候很多都以为就是魔术师失误了，就是。嗯，如果魔术这么快打开来就是方块七，那就显得。这张牌其实呢，它叫关键四牌，它的意思是说呢，叫你往下数四张，第四张牌就是你选的张方块七，来开始这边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第四张，帮我打开来，我们看一下是不是方块。哎，真的呢，方块七呢。